各位好，欢迎各位搭上我们湄孔溜大的船，是在泰国的澜昌河。为了在路上的安全，我们就在这里介绍船上的规矩。1. 每次要从客房出去，要穿上救生衣。2. 当船在海上行走时，请不要随意走出客房。刚所说的是为了您的安全。救生衣是一种船上时非常重要的工具，那我就介绍正确穿戴救生衣的方法。您可以在您的座位下把救生衣拿出来，跟着我们做。您可以看到有3个安全带，先把它们都卸下。第1个、2、3，然后请穿上救生衣。接着系上安全带。第1个、2、3，然后把下面的线打成蝴蝶结。救生衣的后面有着细脚的安全带，你可以拿出来调整，让它们和您的身体服侍。当我们调好了，请系回原来的地方。接着拉细脚的安全带，系在前面的左边、右边。您可以看见，救生衣在左边胸部有一个小包包，里面有一个哨子。哨子是在紧急时用的，或在你掉水的时候，你可以吹它呼救。我和员工湄孔溜大，谢谢各位观看我们示范穿救生衣的方法，也是为了各位的安全，谢谢。